4月23号，上海老牌的民营独立书店季风书园上海图书馆店将于2018年1月31号正式关闭的这个消息呢，在社交媒体上引起了强烈的关注。这也是曾经拥有过8家书店的季风书园最后一个实体店的关闭。据中国媒体报道，季风书园被关闭的原因是为防止国有资产流失，上海图书馆要收回房屋自用。与此同时呢，4月23号前后，北京也有几家独立的书店也宣布被关闭。那么为什么中国一些有影响力的独立书店纷纷被迫关闭呢？好，接下来我们就邀请中国独立作家慕容雪村先生来分析。慕容先生，你好。你好。4月23号传出季风书园即将关闭的这个消息的当天呢，恰好是季风书园开店20周年的个纪念日，也是世界的读书日，这具有一点讽刺意味哈。您认为呢，中国政府为什么一方面大力提倡全民阅读，而另一方面却关闭像季风书园这样的书店呢？提倡全民阅读是假的，一个狼来看守羊群，他是不会希望这些羊聪明的，只是希望他们多长毛多出肉。我觉得这本质上呢，共产党想把中国社会呢打造成一个低智商的只关心钱只关心物质的这样一个社会。而从现在看起来呢，基本成功了。为什么要关闭季风书园这样的独立书店？因为在过去这些年里边呢，共产党对于言论自由这个打击呢，其实分为几块。一个是大面积的关闭，你比如像社交媒体上的这些改言账号。无论你是大 V 也好，你是小 V 也好，你是无 V 也好，那么只要你敢言论有超过一定的界限呢，它就纷纷被关闭、被注销，甚至有人因此被逮捕。但是另外一块呢，他们关注那些重要节点，你比如像我这样的言论大 V 呢，那是肯定是被打压的重点关注对象。嗯，但是还要切断我们在实体中呢与我们的读者见面的机会。而季风书园这样独立书店呢，因为它多多少少呢是一个在体制外游离的这样一个生存状态，他在某些时候呢，他举办一些读书会呀、见面会呀，他起到了让我这样的作家呢跟我的读者见面的机会。那么这样的活动呢，虽然在过去这些年里呢一再的被取消、被禁止，但还是常常发生的。嗯，你比如我去年我还在季风书园参加过一次这样的一个读者见面会，这样的事情呢肯定是当局不爽的，他会把这视为一个隐患。所以呢，关闭这些独立书店，让那种有危险的对他们说有危险的这种人物跟他们的读者见面的机会呢，最后的机会也取消。我觉得这个是他们关注的一点。好的，那么我们看，对不起啊，我们看到在过去这个周末呢，季风书园被迫关闭的消息，在中国知识分子群体中引发了强烈的关注，为什么呢？其实在我看来呢并没有引起太多的关注。嗯，但是知识分子群体呢也没有过多的关注这个事情。一来呢是大家处在一个疲惫的状态，各种东西被关闭的 NGO 被关闭，地下教会被关闭，某个重要的这个社交媒体账号被关闭。那么这样的事情呢在过去几年里边一再的发生，那就没有太多新闻效应了。你像我呢，我会因为跟那个季风书园这个于淼呢，是好朋友，所以我会关心这个事情，我会谈论这个事情。嗯。但大多数人呢，我觉得事实上已经麻木了。嗯。而在中国民众的状态里边呢，更为奇怪，他们会觉得呢，就这些人呢之所以被关闭呢，是因为他们太激进了，加引号的太激进了。事实上呢，这些人呢也只不过是依据自己的本分说一点真话，说一点实话而已。那么这样的问题呢，就是在另外在这些年里边，你能看到中国的知识人这个阶层其实有相当大的分化。坦白的说呢，大量的知识人呢开始依附于这个打压他们的言论自由的这个政权，而不是说作为真正的独立的知识人呢站起来抗言站起来说自己该说的话，不是。所以呢，这个季风书园呢在社交媒体上引起了一些关注，但这种关注呢就是我觉得都很难称之为大新闻。嗯，这是一个比较悲哀的事情。嗯，
好的，那么我们谢谢慕容许春啊，慕容许春先生指出这一点。那么最后一个问题啊，许春先生啊，慕容先生，作为季风书店开店的这个20年间呢，我们看到，其实呢，这正是中国自由主义和启蒙思潮蓬勃发展的这20年。那么您作为季风书园的常客，您认为像季风书园这样的独立书店，是不是会像它的名字一样，如一阵季风就被吹散了呢？还是有可能在将来会再度回来呢？终有一日他会回来啊，迟早的，这是问题，就是早或者晚的问题。那么总有一天呢，中国会变成一个民主的、自由的社会，嗯，或者至少是比现在更民主一点、更自由一点的社会，嗯，在那样的一个空间里边呢，像这样的独立书店呢，事实上是人类需要的啊，也是中国人所需要的。所以呢，我觉得但是有可能呢，我们要做好一个很坏的准备，就是。眼下的这股这种反民主的、反自由的这种潮流呢，也许要持续很多年。那我们也需要在黑暗中呢，要探寻上很多年，才会看到那一线曙光。这个可能要做好心理建设。好的，我们感谢慕容雪春先生呢，在北京接受我们的连线采访。